在这里，我们也要提醒大家，根据相关法律法规，新型冠状病毒检测试剂作为第三类医疗器械管理，个人不能从事第三类医疗器械经营活动。个人在朋友圈等网络平台销售新冠抗原试剂盒是违法行为。另外，微信安全中心提醒，利用微信个人账号发布抗原检测试剂、药品等营销信息的行为，违反了相关法律法规，也违反了微信个人账号使用规范。微信安全团队将对违法违规行为进行坚决处理，严厉打击。世界杯决赛刚刚结束，很多人好好享受了这场足球盛宴，也有一些人在彩票投注网站下注寻刺激，想赚一笔，最终呢却受骗上当。嘉兴南湖区的李先生就是其中一个。李先生多年来一直喜欢买有关足球的彩票，世界杯开始之后，他更是乐此不疲。看到那个网上有人就是散布这个消息，然后有特殊就是有这个必买中嘛，然后我就想买个彩票，想赚点钱嘛。李先生说，他看到的就是有人在微信群里偷偷兜售世界杯内幕资料。一想到如果有了这些内幕资料，就可以躺平了赚钱，李先生心动不已，便主动添加了这名叫“简单点”的网友。对方就说他们这边有足彩3D 的资料，如果你入会以后，我们可以给你内部信息。他想中奖嘛，然后就相信了，就加了这个，就给了转了880元的一个入会的费用。看到界面，很像中国那个体彩嘛，所以很相信。整了会员之后，李先生就被拉进了一个会员群，之后对方要他进行了一波操作，他都乖乖按对方要求执行。然后对方又称在家添加另外一个微信，然后上面可以告诉你具体的一些内部的资料，然后他就想880元都交了，然后就又添加了另外一个人的微信号，并且再交5000元的一个签署保密协议的一个资金。满脑子都是中奖的李先生毫不犹豫把保证金打进了对方的账户，一直让我汇款啊，说什么需要什么验证码，一直让我转钱，然后一直说验证码失败啊什么的，所以到时候我转了好多。一个多小时，李先生就这样稀里糊涂转了7888块钱。等他再去催对方要内部资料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已经被拉黑了。买彩票的话，如果对方知道他有内部的话，他为什么不自己中奖呢？会让你来交钱，让你去中奖呢？所以这种都是陷阱，也没有天上掉下来馅饼。所以网上都不要去相信一些入会的费用和一些所谓的签保密协议。要特别注意的是，给私人账号去转钱，那就是诈骗。目前，嘉兴南湖警方已介入调查，案件还在进一步办理中。记者黄世洲编辑报道。